迎收看二分之一强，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。哎，老梁啊，我真的最近哦快烦死了。怎么了又怎么了？我啊生日，哎，你这个态度有点像苏培盛哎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啊生日就快到了嘛，12月9号就生日快到了，就我的朋友呢就一直在强调说呢要帮我过生日，是又要帮我办哪里的餐厅，又要包场，又要干嘛，又要谁是哎呦谁嘛，麻烦死了，就佩珍跟 Vicky 嘛。哦，这两个真的很无聊，你们就不要弄了，每年弄这个你们不烦吗？对不对？这么闲再生两个嘛，对不对啊？哦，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哈，就是说啊我的生日也快到12月9号啊，他们现在才8月，他们一直坚持的要送我 Hermes 的 Herbag，我怎么好意思送那么贵重的东西呢？干嘛那么劳师动众呢？我跟你讲，你那个礼物已经选好了，是吧？对，你在送你，你要回礼，对不对？全部送来我家嘛，你们也知道。你们也知道我这个人不会回礼的嘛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所以呢，女生讲的话，男人就都是听不懂的嘛。你刚刚有表达什么吗？我刚刚一开始就讲了，我的生日呢即将快要到，12月9号嘛，对嘛，一季以后的事情嘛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叫你要记得要帮我办生日啊，要记得我的生日要来、啊。哦，是这个意思哦。哦，哎，你们女人真的很奇怪，一天到晚骂我们男人说听不懂，你们自己为什么不直接讲呢？对不对？直接讲啦，我们这边一目了然呢。对啊，他都有听懂吗？他连生日礼物都已经跟你要啦。对，他都有听懂吗？听不懂啊，听不懂，听不懂吗？对不对？啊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请到了呢，讲话非常有深度，听他一席话，脑袋要180度大转变啊！哈，欢迎我们的女人团代表，欢迎。当然，对面呢一根肠子通到底啦，说话都直接又有力啊！我们联合国型男，欢迎。有时候女人喜欢口是心非，对爱人容易耍点小任性，但男人总是无法理解女人真正心思，而今天型男又为此吃过哪些亏呢？马上就请他们来控诉吧。女生讲话有这么难懂吗？我觉得我们女生讲话都很直接啦，非常直接。我们找一个这个里面耳力最有问题的贾斯汀讲给你听。贾斯汀真的很难懂哎。好，有一句话之前也让我很听不懂，你说说看。我很忙，就叫你不要来啊！不是，不是。好，我之前认识一个女生，然后我想说，哎，这个女生还不错，那我就约她吃个饭。我说，哎，那你要吃饭吗？我们一起去吃饭。她说，哎，我很忙。那她讲到这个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这个女生可能不喜欢你，说不定她想吃面呢。不是这个差别。然后好，我说哦好，那他就可能不喜欢我，我就自己回家。是，然后回到家的时候，他就密我说，哎，你在干嘛？我说哦，我已经吃饭。他说哦，你已经吃饱了？哎，其实我以为你要约我吃饭。我说你不是说你在忙吗？女人常常这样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他说他很忙，你就要继续关心。啊，忙什么？要忙到几点？没关系，我可以约忙完。我们又不是你们的保姆。对了，可以等你，这是心意，这很重要。如果我一直打电话问你到底在忙什么，你又告我性骚扰。不会，真的很难呢。你的话就会，但假设你性骚扰是因为长相的问题吧？我们的生意没有很多时间的，你跟我们说你很忙，我们就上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你要下一位。你有很多时间，不是啊？没有啦，好不好？当女生这样讲说我很忙的时候，就是希望你带着便当到办公室来找我们。对，爱心便当。不是他的意思，他的意思你们也不懂。我跟你讲，他的意思是，他要我坚强一点，他要我坚持跟他出去吃饭。所以你要再问他你在忙什么，那我可以等你吗？对，我大概要等多久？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而且一直希望你跟他出去吃饭，这个女孩子本身就有问题啦。哎，说得好哎，那就吃面啦。说到吃饭，我这边也有一个问题，我觉得很严重。怎样？我其实我还蛮健康的，所以我很讨厌喝饮料。然后出去吃饭的时候，我也很讨厌男朋友或老公喝饮料，这我会没办法接受，因为我觉得。好，因为我现在毕竟也是结婚了，如果我要跟你一起相处那么多年，然后你糖尿病，我到时候推你出去晒太阳，我真的很亏，所以我就很讨厌男生喝饮料。但他就是听不懂，他超爱喝饮料。然后有一次我们去吃寿喜烧，然后吃寿喜烧他有那种饮料，就是加50块就可以喝到饱的。然后因为其实我都会一直在我的 Facebook 上转发那种
哦，喝太多，对，健康的文章，我都会一直在我的那个粉丝团或者是 Facebook 上一直转发新闻报道，说台湾人一年要喝多少饮料，然后喝多少饮料会得什么病什么病，然后会死掉，我就一直转发，我只要看到新的我就转发，看到新的我就转发，看到新的我就转发，恐吓他，但他还是听不懂。然后那天我们去吃寿喜烧，他就服务生就问他说，那你要喝饮料吗？他说要。服务生就问他说，那你要不要加价？如果你同桌的人都付50块，你就可以喝到饱。然后我就说我不用，因为我不喝。我不喝，可是他还是坚持要加50，再加50，这样他就可以喝到饱。所以他加了100块喝到饱，不是花了很多的钱，但他还是坚持要喝到饱。然后我就脸色就有点不对劲，他就问我说：“我可以喝饮料吗？”我说：“好啊，去喝啊，多喝一点啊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好，那我要加。”他就加了耶，不然嘞，对啊，不然嘞，我口很渴，对啊，那里有什么问题？我喝那个寿喜烧的酱汁好不好？吃到饱，你喝到饱会干嘛呢？真的，我觉得你老公好可怜哦，跟你吃饭不能喝饮料。不是，你可以喝水或喝无糖茶。不是不是，你这个是太急迫了，我跟你讲。是他老公哎。等一下，不是你以后的老婆，你老了，如果你糖尿病，他不带你。怎么样？我不结婚了，怎么样？不是啦，我跟你讲。不是，现在讲话的是我们的第九棒啊，第九棒，不是啦，你应该知道他在队伍里面的重要性。知道，因为你看，我说真的，就是我知道，为了是他的就是健康关心嘛，对啊。但是呢，太多人就是说，哎，这个不能吃，这个不能吃，哎，台湾媒体报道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行，那没的东西可以吃啊。他的表情是说 no， 对，但他的嘴巴不好意思拒绝你。你们应该 care 的是他的表情，没有，你们看不出来他的文字。我是跟他同意啊。因为真的你在台湾就是有很多地方你吃喝的就是对你身体不好了，对，但是你一直跟你的朋友讲，一直讲，可是你一开始呀，你要先准备给他喝，你要教他怎么做嘛，你不可以一直跟发新闻给他，让他自己看嘛，你要先做准备给他吃，对，不然还是给他喝。因为男生会觉得你一直念很烦，对，你不要念就好啊，不对呀，对，不要念就好啊，我不念，我潜移默化你。可是我觉得你发的那些根本他都没看，对呀，你要加他好友，没事吧？你们以为这句是最狠的吗？金明哉告诉他们，对，你们真的你。念你想要的啊，因为韩国女生也是一样，那个我的韩国前女友也是 I don't care， 但是我不知道这个真的是不是在意还是不在意。因为之前我在韩国的时候，我的女生朋友约我一起吃晚餐，所以这种事情不能当秘密嘛，所以我跟前女友说，我可以跟她一起吃饭吗？她说可以 ，I don't care， 因为那个晚上她也没有空。所以我跟他一起吃饭了，回家之后我打给他，我回来了，他又生气了。你是晚餐啊？可是他讲 I don't care 的时候，只是想要表现他的大方，但心里其实跺脚气死。你们女人就是这样，就问说，因为那个谁约我们，怎么了？大嫂怎么了？大嫂怎么了？他很好，很可爱，就是说可不可以去？他们说去啊。去啊，他的眼球都快翻过去了。我有去啊，这选择性。女生要买包的时候，你们也会说买啊，你买嘛。那到底是要买不买？我们就听着就买啦。买啊，对，一样啊。这种额度比较大的，我不会讲这种气话。所以我是沉稳的男人嘛。嘿，亮哲应该不会有这个问题吧？你应该很识相的，会听得出女生的選擇。我非常识相啊，所以其实千万不要相信女人说的，说不用帮我买东西这件事情。因为我以前出外景嘛，那个时候有个女朋友出去，难得出去外面，一定想说帮她买一个东西让她开心。有一次买了一瓶香水给她，她就哇好开心哦，然后她就心花怒放。她说，然后后来她就很冷静、震惊的跟我说，其实你那个外景节目一个月赚不到多少钱，你不要再买东西给我。我就觉得我找到这个女朋友真是，我以后一定要娶她，体贴太棒了。对，从此之后我就真的没有买东西给她了，很好。谁叫你那么听话？然后有一天呢，我在整理行李，然后整理完之后，就行李箱打空了嘛，没有买东西给她。她终于受不了了，她说在旁边说：“陈亮哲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是一个这么坚持的人，我一直以为她在说是我做人很坚持，是正面的。”从那一次之后就坚持不买礼物给我，是不是？我说啊，你自己说不用买的啊。
所以我从此之后就真的没有买。我真的不懂，你要买什么就跟我讲嘛，为什么不讲呢？说说看好不好？说说看。女人要礼物讲出来，真是太烂了。我们岂不是像乞丐一样？真的，还乞讨？这东西不是要自动自发的吗？真讲那句话是让你开心，因为你给我们的礼物，那我们才会回馈给你，就是啊，你赚钱真的很辛苦，不要买了。但其实潜意识在说，你下次买我还是会收。这个只是出国去这个拍外景而已。对啊。